那我们是东京走的桥，我是包博，我是文。我们今天要带大家从青城白河一路散步到月岛。我们这次的行程是推荐给第二次来东京旅游的人，或是比较不喜欢人多的观光景点的地方的人。那在这些比较私房的景点啊，大家就可以体验到比较当地的旅游风情。那我们今天散步的出发点呢，就从身川资料馆通开始。身川资料馆通是位在青城庭园旁的一条商店街，里面有不少值得探访的景点与餐厅。那我们推荐这边的身川江户资料馆，可以体验江户时期下田人们的风情哦。这边呢有身川街道江户时代复原的样貌。它这个每一间模型屋啊，如果你有拖鞋的话，都还可以进去里面。那在身川江户资料馆的对面啊，就有一家非常有名的身川素，那是卖这边有名的身川福饭。身川饭的来源呢，就是在江户时代，来自身川的渔夫在他工作空档的时候，用大葱，然后还有蛤蜊所做的一个盖饭，就有点像今天的便当哦。那来到青城白河的话，就一定要来到东京九庭园之一的青城庭园看看喽。青城庭园是回游式日式庭园，距离车站走路只要5分钟，占地不大，能快速饱览经典的日本庭园造景。青城白河这边有许多独具风格的咖啡店，像是我身后的 Blue Bottle。那我们青城白河逛完了，接下来往门前重铁的方向走。我们门前重铁的第一站来到了富冈八幡宫。这个神社啊，有400年的历史，而且是东京最大的八幡宫。周边还蛮好逛的商店街哦。因为现在还是新年期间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身川不动堂这边排海之末铁的人龙超级长的。那在门前重町站这里呢，就有一条门前重町商店街，它不但是有顶的话，而且还有一点下町的风味，大家可以来逛逛哦。接下来带大家去一个小秘境。拥有传统的下町风情的地方叫做茨克达店。从门前重町往店的方向走，会经过一条象身桥，下桥后右转会经过河滨公园的区域，是经由鱼田川下游的晴海运河，风景宜人，很适合散步。走累了可以在这边坐下休息，看看鱼田川。接下来带大家去茨克的筑吉大社看看。筑吉神社位在殿的巷弄中，祭祀被奉为航海安全守护神的月岛地区镇守神。距离附近走路5分钟，有另一个在小巷弄中的寺庙。这个殿天台紫玉地藏尊啊，就隐身在殿的这个小巷弄里面，而且你可以看到这边还有一棵拥有历史的大树。那我们从茨克达走到月岛啊，现在带大家在月岛吃个文字烧吧。我选这家蒙家月岛来吃晚餐吧。我现在要来吃东京的特产蒙家鸭。文字烧与大阪烧、广岛烧齐名，是东京的特产。做法是先将配料的蔬菜、肉片、海鲜等下锅翻炒，把炒好的料弄成甜甜圈形状，
再将混好的面糊倒入中间，加入酱汁后与面糊搅拌均匀，最后把面糊跟料混在一起摊平。刚刚那个店员很熟练的帮我们煮好了，完成，哒啦！刚试吃了一下，吃到它那个高丽菜脆脆甜甜的味道，然后再加上一些虾子啊，还有面，吃起来还蛮丰富的。在这条月岛的西仲通商店街，就有超过70家的文字烧可以选择。以上就是青城白海道月岛散步游啦，我是宝宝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